来了。现在的河里面全是青苔，到下游去找个位置，就在前面这个浅滩上打个窝，打几颗就可以了。天妇罗就调到这个拉丝的状态就可以了。哇，你们看这个窝子里面好多鱼啊！开点饵料。哎呦，开多了。饵水比1:1，开的稍微有点多了。线组连接刚烧的这个马蹄扣，还没有新手钓鱼不会的，这个太空豆推上去就可以了。这个位置啊，用一支3米的杆子就刚好合适，用一个0.3的直线1号钩，3颗豆的快挂线组，这个是可以换直线的。这儿水深的话，大概有个30-40公分。来吧，第一杆。来了，哦，继续，来了，来试一下能不能3连杆。来了，这第一条已经好了。我靠，这个口太狂暴了！来了，窝子里面的鱼实在是太多了，基本上是3秒一条鱼，很少有空竿。来了，哇，这条颜色很漂亮。好了，收工，这些就放掉。吃这种小杂鱼，怎么能离得开我们四川的万能蘸料？
这儿是一个露营地，这儿可以烧烤、露营、钓鱼，车可以直接开到河边的草坪上。这个地方非常的开阔。营地的前面就是河流，先把我们的营地搭好，再去钓鱼。感觉要下雨了，赶紧去找个位置钓会儿鱼。那儿有个天然的挡墙，我们就把窝子选在这一片。这个有打窝带的，留鱼久一点。这个诱鱼快一些，颗粒再来个3、4把。2，再来一把，3。好，待会儿就钓这个下游。今天饵料还是单开这个哑鱼速攻拉的，一起来，差不多1比1加水，开到这个状态，醒个几分钟，打一下就可以了。今天这个窝子比较靠边，我就用一支5.4米的杆子，3立漂的哑鱼线。这儿的水深预估1米，水比较急，漂度的间距大概在1厘米左右。来吧，今天的第一竿。来了。哦呦，第一条小卡拉米。哎，这条还不是哑鱼，仔细看一下。饵料稍微拉大一点试一下。来了。哎，这条还行，这条还可以，1斤左右。又来，耶，下去就接口，小卡拉米。来了。不大，又来，口还是挺好的。鱼的个头都不大。来了。哎，这条又不是哑鱼，你看，这个鱼没有鳞片。来了。哎，这条还行。哇，今天都是小的呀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收了收了。快下雨了，收了。来看一下鱼货，只有1条，还看得过眼。今天鱼情不太理想，只有1条还可以。回营地做吃的。你们看，这个炭是速燃的，把它放在中间。这儿的天气啊，真的奇怪，下一会儿雨，好像又要出太阳了。应该差不多熟了。来，兄弟们先吃。第一次吃这个烤的，看起来还不错。
哇哇！这次探钓，我们沿着这条河一路的探索，直到贵州的深山里面。我在上面就看到前面这片滩很不错，哇，太漂亮了！先把窝打了。可以在这个大窝袋上面戳几个洞，这样子鱼既能吃得到，但是呢又吃不饱。这窝子就打在偏上一点。我们的营地就搭在这个位置。今天是赶了半天的路，趁这个发窝的时间休息一会儿。开钓之前，在个浅滩上打个备用窝，浅滩上就不用打太多。再来个一把。好了，饵料就单开这个雅鱼速冻拉饵，大概1:1加水，把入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差不多发窝了，6.3米的杆子，先配一个1号的通线，水深先调个1米吧，敲豆间隔1厘米左右，牵到钩15厘米左右。来吧。现在是钓浮没到底。来了。哦呦，第一条。不大啊。2、3两。再往上调一条。现在基本上就是钩触底牵悬浮的状态。你看这个漂在水面上走的特别慢。来了。这条还可以。这力道可以。1斤不到，力道这么猛。上了2条鱼之后，这个位置口就不太好了。来了，第3条鱼。哎，这条还可以。这条可以，差不多有2斤了。这个位置就不守了，我们果断换位置，看一下这个备用窝效果怎么样。刚才测了一下，这儿水深不到1米，但是下面的结构非常复杂，应该是很长鱼的。我现在调的也是钩触底牵悬浮，要保证饵料一直是贴着水底的。来了，这条可以，还没看到鱼，哇，这条大了。这个时候一定不要着急，稳住就可以了，用杆子的弹性把力给它卸完。
哇，不止2斤了吧？这个4号的钩子勾到一个嘴皮，啊，太漂亮了！这个，继续啊，看还有没有更大。又来了。哦，这条小。又来了，连上了。这个浅滩上鱼情还比深水好一些。这条要稍微大一些，再把浮漂往上推，稍微再钓钝一点。像这样上饵的话，钓流水会更稳定。现在就钓的比较钝，钩是完全拖着水里在走。你看这个漂在水面上移动的非常慢。来了，哇，这条也不小。这条还可以。没什么劲啊，这条鱼。哇，这条鱼受伤了吧？看身上。这么大一条鱼，10秒钟就溜翻了。好了，天色差不多了，收工。来看一下鱼货。大鱼，大的必须要放。不行。那个大的是保护鱼，对，我叫2级。只有那个起口的才能吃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才能吃，懂了吗？平了才能吃。你看这个也是保护的，这个也要放的。对，来吧，给一个，够了，吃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，谢谢，够了。你就是这种不能吃的，你下一口，都不能吃的，全是重口。这些小的太小了嘛，这2条都是重口，谢谢。都是重口，吃不了。这边这个也是重口，你看嘛。还有没有了？这个小的拿干啥？对吧？今天滩钓的是一条小溪流，听当地的钓友说，这里面很多鱼，找个地方下去看一下鱼情到底怎么样。就把窝子打在前面这个缓流区，来一团粉窝，诱鱼更快一些。趁这个发窝的时间，先把装备整理一下，那样我们现钓现吃。今天就搞个微辣的，油加清油的锅底。窝子应该差不多发窝了，开点饵料去钓几条鱼，水比大概1:1。
用一支3米的杆子，稍微大一点。来了，下去就来。哎呀，又来！这个鱼情确实暴走。又来了，这条还可以。这种小河沟，鱼的个头不是特别大，饵稍微拉小一点。这条可以。哎，来了！哦，哎，这个可以。直接飞吧。这条也是7口。这条河的鱼全是7口。来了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最后一条吧。好了，收工。来看一下，这个小河里面2个小时不到，收获还是可以。留了10条，算火锅。看一下嘴巴，全是7口，可以保护鱼种。先来一片毛肚。来，兄弟们先吃。哇，这个好嫩。哇！这次探钓，我们来到了贵州非常原始的一条深山峡谷溪流。这啥子盆儿？哦，明天。龟子就带着了吗？哎，对。这个位置这儿有个结构，这下面一大片都是可以钓的。打窝今天用颗粒加腥味的粉窝，这个装了打窝袋的，留鱼的效果会好一些，稍微打在上面一点，待会儿钓下游。这个幼鱼会快一些，水面比较宽，这颗粒啊稍微多打一点，打在上面，来个3、4把。好了，等会儿就钓这个下游，先过去休息一会儿，等发窝。你这咋样？
哦哟，都开张了，我还没开始掉。哎，先休息一会儿，等窝子里面的鱼啊稍微多聚一聚再去钓。终于了。大不大？过来喝茶喽！这茶颜色可以哦，应该。巴适吗？我上去钓鱼了。二两还是单开这个亚鱼速攻拉，1:1加水。今天这个水面很宽，用一支6.3米的杆子，3粒漂的亚鱼线组。这儿的水深预估有1米多、2米。现在是下午的4点钟，正式开钓，离打窝将近有1个半小时。就顺着刚才打窝的地方慢慢往下漂，去找鱼口。看一下第一竿会不会中鱼啊？来了！哇，这条还不小。哇，这个鱼太漂亮了！这个冷水溪流里面鱼的颜色太漂亮了。抛竿不能抛得太远，8、9分竿就可以了。顺着这个水流慢慢往下冲，去找鱼口。来了！连竿了，这条小一些。哇，这条毛起来的，你说下面有多少鱼？又来了，这条小。现在太阳阴了，口应该会更好。我饵料都拉的比较大。来了！哎呦，不大不大，力道好猛，这个鱼。哎，颜色真的漂亮，金黄金黄的。哇，你看这个肚子里面全是红料，太贪吃了。哦，来了，我大。不大，半斤，来了，不大，好瘦啊！这样子上饵就会更牢固。
稍微抬一抬杆尖，把漂控一下，来了。哦，这条可以，这条可以，这条有点分量。哦呦，也不大。这个水里面鱼的力道是真的猛，你看这条，不到1斤，力量是真的猛。哎呀，差不多要装满了，看一下。哦呦，快装不下了，这个太小了，看，哎，快装不下了。它下面不知道钓的怎么样，装不下了，筐子拿太小了。一条了好多，哎呀，筐拿小了，装不下了。啊，筐太小了，装不下。哇！来，你来放那会儿。哇！要好了不，超师傅？马上回来炒料。哇，好香！哎呦，还有米饭吃啊！看戏多疼啊！在四川的西部高原最接近天空的地方，我找到了一个完美的钓鱼露营地。这个位置啊，车可以直接开到河边的草坪上。就把营地搭在河边，把食材准备一下，这个是牛肉、毛肚，还有一些其他的食材。夏天天气比较热，先把这个8+1冰冻一下。来，把这个食材处理好，咱们蒸火锅哈。让朋友他们先处理食材，我去钓会儿鱼。前2天刚下了暴雨。哇，这个水太浑了，只能找个地方玩焖竿。就用这个5米4的长铅焖竿线组，先要把杆子抛下去，看一下落在什么地方。现在就知道它的落点大概就在那个地方，窝子就打在稍微偏上一点。再来一把，好了。饵料还是单开这个亚鱼水中压饵，1比1加水，洗个几分钟，打揉一下就可以。焖竿钓饵料像这样子上饵的话，它会更牢固一些，多挂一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你多挂一下，这样子的话它就不会掉。满竿抛在斜上方，一定要把线绷直。现在就看竿梢，竿梢如果有动作的话就是有口，有口来了。哦，小卡拉米。玩焖竿一定要抛满竿，把线绷直。来看一下口，有口，动作很小，回线了，来了。个头都不大。哦，还是小卡拉米。哦呦，好打，好打，好打。哎，好大的了！哇，终于来一条大的，这个过瘾。哦呦，
哇，这个巴适。哦，这条差不多有1斤，口很好，但是呢全是小鱼，大的不开口。哦，好长一根儿，这个也可以。收工收工，回营地做吃的。他们在上面玩，食材也准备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准备煮火锅。然后准备炒料喽。来，把这个给我切下，哥。香味一下就出来了。来，可行可行，过可以。过了可以了。这个蛋儿汤就更粘手心。哎呦，今天人比较多，锅太小了，我们就换个盆子。再加点水。这个可行。哦，差不多了，我觉得。滚烫的嘛。这是菌子，野生菌子。哦，你不要3个不要蒜。你蒜也不要，香菜鸡。香油全部都要噻。哇，这酒冻得好冰哦！来，酒。是啥酒哦？这个立春的嘛，说的是小茅台，都是酱香型的，味道还可以。哎，还送了2个杯杯儿。来。酒还可以，料子香味特别好。这酒好像定了30来块钱。来，吃菜。哦，这个巴适。要弄这个是。这要七上八下。这个酒不强，110来块钱。这个酒价格确实是亲民，但是酒质绝对是巴适的，采用了茅台省六株海鲜菌种酿造，酱香味浓郁。来，再来一杯。不得，不得哟，巴适哇！这酒还可以。我看锅的样子，点儿没上头嘎。哇，这个毛肚才巴适。5个省出来。不多了。哎，这长。喂，可以了。还有掺稀，多烫哈。这个就是点益生菌嘛，我看下味道咋样。哇，这饼就着好吃。这次探调穿过了陕西南部，以秦巴山脉为主体的森林覆盖区，领略了这儿无限的自然风光。在路边还采摘了这个从未见过的白色野草莓。最后终于在这个山谷里面找到一个稍微开阔一点的地方钓鱼。先找个位置把窝子打了，粉红料一团，这个能够快速的诱鱼，颗粒再来上一把，能够持久的留鱼。鱼未上岸，如照先行。开点这个石斑饵料和虫子搭配着用，饵水差不多1比1。钓石斑，我建议大家饵料和虫子都备上，哪一个口好就用哪一个。打窝将近1个小时了，你们看那个窝子里面，鱼还是挺多的。今天用的是一只3米的杆子，华纤线组，子线用的是1号的极细有刺，1秒换钩，长度只有5厘米，前面的水深只有50公分左右。先用饵料试一下。来了，西哥，来了，这个频率太快了。先要把这个窝子里面西哥的密度抽的差不多，石斑才会开口。来了，个头还可以。
好香的优势就是能让饵料快速的下底。现在窝子里面西哥的密度拉的差不多了，石斑应该要来了，来了，石斑，这条还行。现在窝子里面西哥的密度拉的差不多了，饵料能够顺利的到底，钓到石斑的几率就高很多。来了，石斑，这石斑的个头都不是特别大，用虫子试一下。刚才用饵料抽的个头都不是特别大。还是不大，来了，咦，这条还可以，来了，现在换了虫子钓的，个头也不是特别大，还是用饵料吧，饵料还有雾化，能续着窝子。来了。哦呦，这条还行，这条可以，这条差不多有2两了。又来，这条也不小，这条也是1两以上的。来了，这条可以，又是一条2两的，这条应该不止2两。又来了，现在换了饵料以后，个头都还不错。来了。好了，最后一条，收工。窝子里面还有好多鱼啊，来看一下鱼货。可能有个4、5斤，一个窝子就爆桶了。这几条应该超过2两了。选几条熬汤。这个待会儿用来做臊子，要完全把它煎透，熬的汤才会白。其实用开水更好，但是在户外没有这个条件。今天吃一个豪华版的泡面。这条狗不知道是从哪儿来的，是不是鱼？来，来，再来一条。来吃肉。哎，这个傻狗，这么好的石斑鱼不吃。来，兄弟们先吃。这些剩下的鱼就全部放流了。走吧。
拜拜。